厨新主张。帅厨新主张，帅吗？其实是很帅的。嗯 ，Eric 今天要做什么主食材呢？今天是用芋头。芋头，对，芋头哪里最有名的？你知道吗？大甲。哎 ，That's right。所以今天我们要用利用芋头来做什么食材呢？叫什么？我们要做樱花虾芋丝。樱花虾芋丝食材有：去皮芋头500克，樱花虾50克，蒜蓉少许，葱花少许，辣椒末少许，胡椒盐1小匙，盐少许，糖少许。我们先把一个芋头先修成方块状，是。那方块状会让你比较好去切。那有的做米糕会把这个芋头一样切丝，我们把它拌在里面，那一样也是经过油炸。哦。对，那我们把它切成丝。先切片状，先切片状，非常的美。哦，那我们其实像你们切的时候啊，你们可以把它摊平一点点，就像扑克牌一样把它摊开，把它摊开，就像老师现在扑克牌把它摊开一样。哦，老师这个如果刀工没有那么好的年轻朋友的话，可不可以用那个刨刀刨？对，可以用刨刀刨，串枪。只是口感会比较没有那么好，因为它没有刀的切面的话，它会比较粗一点点。哦。那我们把这芋头切好了，切丝之后，对，我们把它放在旁边备用。好 ，OK， 老师请继续。好，那我们呢？我们要先油炸，所以呢，我们先起一个油锅。OK。那长得好像虾皮哦。嗯，我们这樱花虾是最细最小的，其实它的那个甲壳素含量是最高的。对。好，我们等油。对，我们等油温好上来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炸这个芋头是因为我们刚才看到我们切得很细嘛，是很细。其实的话，你不能太高油温下去，它会容易就是马上就会黑掉了。我们现在我们来测试这个油温，其实你可以先丢一个下去，泡泡。哦，那它看到它泡泡要滚，对，它泡泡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再陆陆续续把我们的这个芋头丝都丢进去，把它丢进去。其实做法到现在目前为止都还蛮简单的，蛮简单的，对，其实很简单，什么都不用沾就直接丢下去。那它刚下去的时候，我们把它搅拌一下，把它剥开来，因为它已经切成丝了，其实它一下子就熟了，对，一下就熟了，基本上再过一分钟应该就差不多熟了，对，它很快。那你也不能油温太低，因为它容易会糊掉，到时候就变一坨了，会粘在一起，对，一坨了。那你刚才它下去的时候，对，你看现在香味出来的时候，其实它油温，我们把它转小火，让它比较透一点，泡一下，对。哇，这好吃！哎，好了，可以了。你看它已经变，这加点胡椒盐就是咸酥鸡了嘛，再加点九层塔，好像那种下酒菜哦。对，而且它现在颜色很漂亮。不是，我们今天不是做九层塔。那接下来我们把我们的樱花虾，最后时候把它。最后的时候，樱花虾不能太早放，对不对？不然太油会嘛？它会含油，然后呢，它会黑掉，好有 feel。对，芋头丝原本放下去的之前是直的，等到它有点点卷起来的时候，就是已经对，已经差不多了，已经 good 了。那这时候樱花虾放下去后，我们把它转一个大火，把那个油稍微逼一下，来，对，逼干，哇，差不多，我们把它捞起来，好，捞起来。那我们先拿一个盘子哦，把它盛出来。老师要不要把它用吸油吗？吸油要吸油吗？可以。啊，好香哦！好香，是撒点胡椒盐就那个樱花虾的味道。虾子味道。撒点胡椒盐。到目前为止，我相信观众朋友们都会做，因为到目前为止都非常简单，只是用油，然后切芋头切丝，然后炸。樱花虾不用自己去抓啦，买就好了。好，直接放进去就可以了。炸好的呢，我们。为了健康着想，我们把它放下来，把它过点油，对，把它留点吸一下，对，吸一下，吸了很多油哎，放在那边，真的好香哦，这样放就可以了。那个樱花虾味道，好漂亮，好吉祥的，好喜气的一道菜哦。对啊，那我们接着呢，我们来拌炒一下它，让它做个调味，拌炒它的调味，对。那呢，我们现在热锅了，那我们呢转小火，那我们刚才炸过的那个樱花虾里面，其实它的油脂含量就很高了，所以不要再放油了。不要再放油了，对，健康，吃健康，放过自己，不要再加油。那我们把蒜头、辣椒，蒜头、辣椒，这是生辣椒吗？生辣椒，生辣椒。对，我把籽拿掉，因为有的人觉得那个籽啊，咬起来口感不好。哎呦，对，那接下来我们把我们的樱花虾放进来 ，OK， 还有芋头。那接下来呢？我们关哦，好香！我刚刚有一股那种香气这样冒起来，那个辣椒味，中的那个对，就是那种热炒店的那种味道，好香。记得在拌炒的时候啊，麻烦轻轻的去挑，不要去铲它，因为它容易断掉，会断掉。对，那我们加少许的盐巴，对，然后带一点点的糖去中和它。人家台语说特别吸咸，因为它里面已经有一点点那个樱花虾了，樱花虾已经是咸的呀。对，那我们加一点点胡椒粉，
椒粉一定要加，香好香。好香要加一下胡椒粉，好香啊！那椒盐最后还要再加一下。你这道菜太早教了，这道菜应该十一点过后再。应该是深夜食堂。对，深夜的时候。好，那我们这样把它拌均匀就可以盛盘了。芋头去皮，洗净后切丝。切丝芋头放入油锅中炸至酥脆，起锅前放入樱花虾油炸。取锅烧热后，加入蒜末、葱末、辣椒末爆香，放入做法二的芋头丝、樱花虾，与所有调味料炒拌均匀即可完成。这好刷嘴的感觉，怎么样？好脆哦！哇，好脆哦！卡滋卡滋的，我牙齿好。它那个芋丝非常好吃，它吃起来就它很像沾过冰糖起来那种脆感，就像拔丝的感觉，对，就像那个芋头拔丝那种感觉，所以你吃起来说那种清脆的那种感觉。这好适合朋友来家里的时候做这个，先让他们开胃，然后让他们先吃一些这个，然后再吃正餐，对，好棒哦！里面弄点花生也很棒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！哇塞，你真的太厉害了，好吃！感谢感谢感谢。